Agent 创世纪为您讲解自我进化的挂载引擎。该研究提出一种无需人类干预的挂载引擎，它能在零重启条件下自动升级自身架构。最终目标是让 AI 无需人类辅助，独立通关宝可梦。AI 在探索中自动编写代码、技能和记忆策略。左侧像素迷宫图提示了从手工到自主的进化。这一方法突破了传统强化学习的完全重置限制，它为具身智能的长期规划提供全新解决方案。这是迈向完全自主、零干预基础智能体关键一步。在像素世界中的具身智能面临两大根本困境：长期规划要求数万步连贯决策，基础视觉语言模型极易遗忘目标并陷入死循环，局部可观测性意味着屏幕只显示当前视野， AI 无法直接获取 NPC 意图或隐藏机制，这如同在迷雾中摸索前进，没有领域专属的脚手架支撑，即使最前沿的模型也难以有效推进。GPP 系统的 1.0 版本实现了首个无战败通关的壮举，它成功通关了宝可梦蓝黄困难模式以及水晶，这是 AI 在长周期决策中的一项标志性成果。但该版本严重依赖人类在环的辅助操作模式，人类需要持续阅读 AI 的运行轨迹并诊断问题，他们手动修改 AI 的提示词和战斗策略代码。这种人工干预的方式难以实现规模化复制，因此后续架构必须减少对人类干预的依赖。传统优化依赖人类干预，无法真正规模化。每次提示词优化都需要完全重置游戏回合，这意味着智能体无法在单次运行中持续进化，人类必须不断阅读轨迹并手动重写策略。这种模式成本高昂且难以扩展到复杂任务。终极目标是让 AI 在飞行中自我重建引擎，实现完全在线且零重启的架构自动升级，这样单次通关过程就能实现自我重塑。Continual Harness 是一个无需重启的自我进化挂载引擎，核心组件是 AI Refiner， 它自动分析失败轨迹。Refiner 根据过往数据生成代码和记忆的增量更新，这些更新直接注入当前上下文，无需暂停游戏。智能体在单次连续通关中不断升级自身架构。左侧的对比图展示了3种操作模式，本架构彻底告别了传统回合重置代价，它证明了在线适应完全可以在飞行中完成。持续挂载引擎采用极简的零作弊输入接口，它完全不依赖任何人类预制的鲜艳知识，也完全没有手写专属工具或领域定制脚手架。智能体仅能获取像素画面与文本盲盒作为输入，它只能通过方向键和基础按键给出操作指令。这种极简设计迫使智能体从零开始完全白手起家，所有学习都源自与环境直接交互的原始轨迹。零作弊接口是自主进化、不依赖人类工程的关键。引擎由4个核心组件精确组合而成。提示词掌控全局战略与细致方向指引。子智能体为战斗或解谜自动生成独立处理模块。技能库收录自动编写的执行代码与寻路算法。记忆树跨越超长轨迹存储经验与珍贵事实。这4个组件共同形成可动态调整进化的架构。自我改进时对每个组件进行增量更新并生效，使 AI 能在单次通关中持续重构自身。内循环是智能体的高频实时决策层，负责每帧的快速响应。模型读取当前环境状态与挂载架构 H 下划线 T， 并从中提取指令。方向与按键等操作指令由此直接输出，无需外部干预。整个过程急速且聚焦当下生存，避免无谓延迟。观察结果再次反馈模型，形成闭环，保持连续运转。这个循环无需重启或暂停，在单次游戏中持续运行。它依赖挂载架构中的提示词与子智能体完成实时决策。每次观察后立即生成动作，确保 AI 能及时应对变化。外循环由 Refiner 模型驱动，每隔固定步数诊断反思。Refiner 读取轨迹片段，自动识别常见死循环等故障。它能捕捉无效工具调用与停滞的游戏目标，随后生成增量更新，覆盖全部4个核心组件。更新直接注入下一帧上下文，游戏无需暂停。这实现了真正的飞行中升级，无需重置回合。外循环与内循环协同，构成完整进化闭环。它赋予 AI 无需人类干预的持续进化能力。Continual Harness 借助 CRUD 操作，实现了 AI 的自我编程。面对重复性任务，
系统自动创建新的子智能体和可执行技能。通过读取失败轨迹 ，AI 能够提取关键特征用于改进。更新操作负责修复报错代码，并调整过时的提示词策略。删除功能则像代码重构一样，修剪未激活的废弃逻辑。这4大操作构成了一个完整的自我维护循环，它们让 AI 无需人类干预，即可持续优化自身架构。这种自编程能力是迈向真正自主智能体的关键一步。实时架构重塑证明 AI 能自主执行系统重构。战斗策略：提示词、动态呼吸、并未无限膨胀、节点数量随检查点波动、体现规则逐渐增加、决策门数量在后期收敛、显示逻辑极简优化。这种生长与收敛过程类似。人类代码重构无需人类干预 ，AI 完成了高质量结构调整。2张折线图分别追踪节点和决策门变化，这证实了持续挂载引擎具备自主进化能力。AI 的技能树从基础移动开始自主点亮初始阶段，它只会最基础的移动指令，随着地形变得复杂，它自动编写出直线导航，随后又进化出高级的广度优先搜索寻路算法。整个过程没有人类硬编码的参与 ，AI 在受挫后自主开发并持久化存储这些技能，这证明了自我进化架构的强大适应能力。技能树的生长完全由环境挑战驱动。阶梯图展示了里程碑完成度与累计按键次数的关系。Continual Harness 在约6万次按键时拿到了 Knuckle Badge， 而极简基准在10万次按键时仍远未达到同一里程碑。绿宝石版中类似的效率优势也说明了该方法的一致性。核心优势是以极低的按键成本快速跨越关键里程碑。它通过持续自我优化，学会了最高效的行动路径。这种效率来自在线自适应，而非人类预先编程。自主进化架构能大幅提升长周期任务的执行效率。水平条形图对比了3种架构的综合性能。人类专家手写架构以绿色长条位居最高， Continual Harness 紧随其后，青色长条几乎与其平齐，而极简基准 HMIN 的灰色长条明显最短。起点完全相同的 HMIN 与 Continual Harness， 后者通过自我进化弥补了与人类专家的大部分差距。这一结果证明了自主进化架构的威力，它足以媲美人类深度的领域工程水平。成本与完成度的帕累托最优图中， Continual Harness 占据左上方，它在最强模型上实现了100%里程碑完成度，其中位数成本仅需大约130美元，基准线达 98%， 虚耗215美元。它的成本因此大幅降低了约 40%。这意味着自我进化的架构在效率上同样出色。它不仅性能逼近专家手写，而且成本更低。这一结果验证了在线自适应架构的经济可行性。进化的门槛在于基础模型的能力底线，只有足够强大的模型才能驱动自我进化循环。实验中 ，Gemini Pro 实现了100%的完成度 ，Gemini Flash 完成度约 80%， 但方差较高，而 Flash Lite 完成度不到 20%， 系统崩溃。底层模型过弱时，反思与重写循环陷入混乱，这导致架构无法稳定运行，最终整体崩溃。强大的基础模型是 Continual Harness 驱动自我进化的必须燃料。2阶突破引入权重与挂载的协同学习机制，自我进化的挂载架构成为开源模型的金牌教练。智能体在持续优化的架构中探索并更新权重。环境智能体挂载架构 Refiner 和训练器形成闭环，权重在组件间流动，实现实时神经网络更新。工具与大脑的同步进化是架构训练的终极目标。协同学习将架构自适应与权重微调深度结合，这为激发开源模型的潜力提供了全新路径。免重置协同训练流采用3个关键机制。首先，过程奖励模型为轨迹窗口实时打分评估。其次，前沿教师接管低分片段，提供正确示范。环境状态在迭代间不重置，实现无缝衔接。这些机制让模型在单次运行中持续自我改进。在线评估确保反馈的及时性与准确性。前沿纠偏大幅度避免错误积累与策略偏离。无缝衔接消除了传统训练中高昂的重启成本。Gemma 4开源模型在协同学习循环中持续突破瓶颈。纯离线训练无法实现的进展被在线循环激活。折线图显示里程碑从起点稳步推进至终局。
传统方法的停滞点与持续进步的曲线形成对比，即使参数较小的开源模型也能实现持续进展。顶尖架构构建的脚手架有效拔高智力天花板，这表明协同训练可以普惠参数较小的模型，持续的前沿纠偏机制，避免模型陷入局部最优。多维对比表格清晰呈现4种方案的优劣。HMean 与 GPP 均需大量人工工程量。HExpert 性能最高，但依赖专家知识注入。Continual Harness 的人类工程量为0，它的领域知识注入和回合重置也为0，综合性能表现却达到高水平，接近专家。这精准命中了零干预、零知识、零重置的甜蜜点。这证明了自主进化架构在长周期任务中切实可行。第一个启示是 Reset Free 完全可行。对于长周期任务，在线单回合架构自我适应更高效。第二个启示是自主生成优于硬编码，智能体实战中编写的逻辑比通用提示词更坚韧。第三个启示是协同学习代表未来，将架构自适应与权重微调结合，能激发开源模型潜能。这3点为自主智能体提供了明确的设计原则，它们共同指向一个方向，让 AI 在复杂环境中自我锻造工具，无需人类预设，也无需回合重置。宝可梦通关只是持续挂载引擎能力的试金石，核心贡献是让 AI 在未知环境中实现零干预进化。引擎无需回合重置，在单次运行中重构代码。该方法依赖足够强的基础模型作为进化燃料，弱模型无法维持反思循环，导致架构崩溃。未来应用可从游戏拓展到机器人及软件工程。在这些领域 ，AI 不再仅学规则，而是自主锻造工具。这种适应能力是迈向自主基础智能体的关键。后续方向是将架构进化与权重微调进行协同。